因为首先先为大家说个，今天从高台自贡博士班毕业的客家小朋友参与，刚成为六年前因为抢公安考试考唔到，伊心中自家人生就系天天穷着，也顾不上离开第一名的大公司抢天同业。第二，佮行出来嘞，唔但想结合自家自身专业，开发很多就业市场上的常识，让用佮刚同人生的故障闯出两团故障，叫老大家讲。虽然考唔到，我表蛮脚步，前途适合自家拼搏，还系做你开创冇强壮嘅人生。底部台风从国外也系今年对高通太好自信工厂研究所毕业嘅江聪美，莫讲可能唔会特别注意，但系每年加尾伊其实系类似种人士。出台地点离风冲过位，伊每间创作歌曲录起来，本台加听。歌词读风写出生命当中诸多的考验，既然无办法看到对方，还以就用上直接同人接触。通过歌声去传递一些，可能只是一个正向的讯息，或者是只是一个。安抚人的力量，我不知道，它可以是各种形态，就看听到人他们接收到什么的讯息。照片、七个赞、三则留言、手部提示、选择一个多赞按钮。六年前，木竹出的问题，作为十一百个子孙含黑木以后，马家就看不到一时风气之家。不过，第二卢卡尼管唔判得的做盘下，以天天的克服所有的困难，很轻贵生活的铺条。生活中的这些失去的能力，一个一个找回来，想办法去克服，然后才慢慢让自己的自信心或者是生活的品质再拉回到。一个程度，它永远回不去了，我知道。但是它可以达到一些状态，是可以让我们自己觉得比较安心。就算看不到的，也还在客厅爱完成行业，以准备研究的方向，用的按多年来的自贡专业，还有好点点就看不到的结果，来研究开发带这位天智种子某种爱尝试。那无障碍设计当然不仅止于对于身心障碍者或者是视障者，包含你我，我们老了之后可能伴随着其他的行动不方便。视力的自然退化等等，这些其实都需要相当多的一些科技的辅具。一定要让我听得到，或者闻得到。你三天不洗澡。归出前，爹做工业发通演艺，用自家创作的土法术，天天的运用角色，去到回顾天气，带点森林的旅途，先头关怀是种早的观念。伊即家讲系无人家歌，唔会唔会想跳摆是困难多位所有东西。不过一下伊个天爱你哥哥位来谈，还够用心起名，不然那个图来讲书世界有几杂咩？所以当我做这个曲子的时候，就是其实录完之后，整天都是那个旋律。对对对，所以那个旋律是非常非常能够让人就是会喜欢。下个节目来关于陈心怡综合报道。